我哋会去揾红水晶、白水晶、火龙果。不过点解 Martin 会搞成咁？我觉得我最红系而家。围村传统黄酒酿到底系点整 ？Martin 又搞唔搞得掂？哇，都几难喎，特别系用糯米喎。Martin 讲完未？今晚8:30，香港开电视77台。